万别再留恋于礼天之书是自在。如若是先一邪教与二赠尔哪个亦不肯再是平凡老母娘，若把先一先邪交给元胎佛子，则就没有一个肯降临凡间留下来治理世界。这树枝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失踪佛子和影星全到了凡间。若天气寒冷，就这些树枝和树叶来遮盖身体，以御寒地冷。若肚子饿了，就取松子果子吃；口渴了，就取清凉泉水喝。众佛子如要回悲哀悲叹问母，我至何时方把家还？众佛子听了老母娘如此吩咐，皆如药失了魂魄一般，悲伤地哀嚎叹息，纷纷问老母娘：我们到什么时候才能回家呢？母言答：三期末大开普度，清烧书清寂信清度佛缘。老母娘回答说：等到三期末节大开普度的时候，老母娘会亲自烧书寄信给大家，并且亲自来度化众元胎佛子，告一回家之路。家相信书皇母训子师戒以及仙佛圣群，都是皇母烧书信度化佛子众生。众儿女心由一悲生大放为母，我且合同不语。皇元听了老母娘的话语，众元胎佛子心中有存惊疑，悲伤地放声大哭。老母娘见众佛子如此惊疑悲痛，于是写下了合同给众元佛子，以作为将来回天之凭证。求道时的合同皆是凭证。自此，我元佛子东土而分至世界为男女在一人焉。从此，皇母之元胎佛子便